记者陈玉富台北报道，农历春节将届，为了解春节物资供应情况，行政院副院长施俊吉今五日主持稳定物价小组会议，则请农委会、经济部、公平会、行政院消保处等相关部会严密监控各类农渔畜商品、民生物资的市场供需与价格状况，适时执行各项调配措施，以充裕供应并平稳价格。在农历春节前，台糖民生必需的小包砂糖及三公升沙拉油建议零售价均不调涨。农委会表示，毛竹于春节前三周需求量逐周升高，冬季为土鸡需求旺季，其余各项农产品皆于春节前一周达需求量高峰期。一最新盘点结果，年节需量较大的萝卜、大芥菜、甘蓝等当季蔬菜供量充裕。水果部分，春节期间果品如柑橘类、枣子等供给无虞。农委会指出，将视市况于年节前加强调配，节前五天蔬菜供应量预计增加40%，水果增加33%，菊花、玫瑰、薄荷、剑兰、凤梨花及银柳等应节花卉则预估供应量增加2倍，预期春节前整体蔬果花卉供量足敷年节市场需求。农委会表示，畜禽及水产品部分毛竹供应量可由平日2.3万头增至3.2万头，年节前一周土鸡供应量可由平常每周175万只增至190万只，白肉鸡由平常每周405万只增至425万只，鸡蛋供应量由平常每日2000万枚增至2200万枚。水产品方面，年节前五日在13处消费的鱼市场每日交易量预计可由311公吨提升至410公吨。各项年节农产品批发市场将可配合弹性增加供应量，以充裕供应春节需求。农委会强调，近期虽有寒流袭台，以目前生产状况推估，研判尚不致影响各项农产品短期供应。国人过年喜爱的白鲳需求畅旺，但野生量少，价位较高，消费者亦可多多选购经济实惠的台湾鲷、鲈鱼、石斑鱼及金鲳等替代鱼种。经济部表示，为协助稳定春节应节商品价格，已针对国内4大超商、1家超市、1家量贩店业者及11处传统市场，就春节相关应节商品进行监测。行政院指出，经济部将持续掌握应节商品价格变动，促使业者共同配合稳定物价，则成国营事业配合政府政策，在农历春节前，台糖民生必需的小包砂糖及三公升沙拉油建议零售价均不调涨。另外，台糖公司配合增加释出毛猪，春节期间维持稳定供应。